为了迎接侨胞侨眷回家，我们的船员做了个横幅，叫“祖国欢迎您回家”。侨胞侨眷们从大巴车上下来的时候，看见这个横幅，他们都非常激动，当时就拿出手机和家里人聊天，说：“放心吧，我们安全了，祖国派船来接我们。”那一刻，真的那种感觉是无法描述的。你会突然觉得，祖国和你如此亲近，背后有强大的祖国，是多么让人自豪。